这回都几点了？上学都晚了。哎呦！走了，七月，回家做好吃的去喽。走了，抱着，抱着。今晚去邻居家玩，看他那炸胳膊的，想吃没好意思要，然后今晚再赶紧回来做点吃。放点盐，花椒面。朋友们，你们知道我说的胳膊是什么吗？火上来了，赶快炸！胳膊，知道为嘛叫胳膊吧？咬起来咯嘣咯嘣的，你没吃过吗？这东西越吃越好吃。